量，盯着点你的质量，看看这回咋样。你把外边那个套贴再给放出来一点。都拿出来干啥呀？他整的呢。在这儿啊，在这儿。看不着他这儿，这儿多宽，这儿多窄。哦，下边这儿啊。再给大一点。刚才一开始、okay、挺好的，就不要动了。行了，过来了。OK 了 ，OK 了。这不让我瞅啊，我不瞅了。走，他这个还有个啥问题啊？就是你看这为啥老是出来挤着了？因为他咧这个的时候，他挤了一下子。你看，你观察一下，观察一下，这儿吃的时候，他这样掉下来，正好是呆鸟。必须的，我跟你说，这合格率，电了。喂，你好。喂。哎。是是的，您说什么事？马上没电了，手机。反正只要他们家宅点儿，你就完事。就怕的是拉扯了。
我不需要，谢谢，再见，不需要，谢谢。这片咋的了？哪里有问题吗？这片多标准呢，多标。然后这个 logo 按客户给的这个标准，按客户给的 logo 是吧？客户要求这个角度是吗？角度回去自个儿调去吧。到了工厂再调整，在这儿哪有时间弄那个？你就问一下子。你看全给找了。啊？咋了？没找，没弄。你先弄个别板，我就往这板子捡，我看看要走多少倍数。不是啥东西？啊，我这封口改了。这把耳带切了。风口，您再加点儿。别动，别动啊！就这跑完就扔跑。多稳定啊，这小机子啊！在挑啥？再加点这风口。他没让我加，没加。不加他能跑回去吗？我跟你讲一个问题啊，这个面料啊，它生产的时候它都有不均，它没有说那种百分之百那个张力是均的，你能明白不？所以说你这儿它跑一段时间之后，你要调一下子。如果说它大了，你就往小的扔一点；它小了，你往大一点。这个为啥？要手条在这看着呀，这不是盖章的，这哒哒的一下百分之百都是一样的。它这种面料它自带张力的，而且它生产的时候它也有薄厚不均。其他的话说。这还不稳定了吗？这机器我觉得咱们家机器好牛逼了，客户这边那你感觉呢？